小朋友好，我是晶晶老师。今天我们有一个很 special 的 video，因为今天我们要告诉小朋友，我们要准备参加中文唱歌比赛了。好，那我们要怎么唱歌呢？第一个，晶晶老师要请小朋友介绍自己，好，告诉大家你的名字，你是哪一个班的小朋友，你要唱什么歌，还记得吗？好，准备好咯，晶晶老师要告诉你怎么做。大家好，我是绵羊班的小朋友，我叫晶晶老师，我要唱《火车快飞》。好，讲完了，你就可以把音乐放下来，我们开始要来唱《火车快飞》了，好吗？好，那晶晶老师要请你注意看了哈，晶晶老师要念给你听，火车快飞是怎么念的，要怎么唱的。好，晶晶老师先教小朋友怎么念。好，我们有给你儿歌的书本，好，这一本。好，小朋友你可以找一找，打开来看到火车快飞。好，晶晶老师把它念一次，请你注意听哈。好，准备好了吗？好，晶晶老师开始念了。好，火车快飞，火车快飞，穿过高山，越过小溪，不知走了几百里，快到家里，快到家里。妈妈看见真欢喜。好，这就是我们的火车快飞的歌词。好，现在呢，晶晶老师要请你注意听音乐咯。好，晶晶老师要请你听音乐来唱火车快飞。好，晶晶老师的音乐没有人唱歌，所以请你听鼓声。好。如果晶晶老师开始，你就可以开始唱歌了。好，我们开始来听听看音乐，准备好了吗？好，我们开始来听听看咯。好，这是晶晶老师帮你打的 tempo， 你可以跟着这个大鼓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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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哈，请你跟着这个 tempo 一起唱歌，好吗？好，请你小朋友听完了这个 music， 你自己练习唱唱看。如果你觉得很困难，你可以请妈咪帮忙，也可以请晶晶老师帮忙，好吗？好，小朋友，剩下的时间要请你自己练习咯。好，今天我们的火车快飞讲完了，要请小朋友自己练习咯。好，谢谢小朋友。